我们这一位呢，他因为配合度很高，就从此就进入了香鸡的领域了。我们欢迎洪秀珠师姐，师姐您好。艾珍姐好。哎，大家好。听说因为想要配合而已，却没有想到这一配合就一头栽进去。八年哦。哦，至于是当时为什么会配合，然后就进入香鸡八年呢？那我们现在哈，先去听听看你的组长怎么说你好不好？啊，那我们大家一起去看一下。你怎么知道我组长呢？谁呀？谁呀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们看了就知道啦。本来就是不喜欢做菜呀，啊，要配合啊，越做越开心呐，啊。煮出来的时候，人家吃就是吃了，啊，赞叹你一句，你就很高兴了。菜给你吃光，你就很有成就感。他说：“越做越快乐。”早上五点半，洪秀珠师姐有专车来接送。每次轮值做香鸡的时候，邱玉云师姐都会来载她一起到市场买菜，亲自挑选最新鲜又便宜的食材。如果说轮到我们今天做，那师姐都会事先跟我讲什么时间，哎，就一起过来买。我骑机车比较方便，很快的可以煮一餐。营养又美食，供师兄姐他们品尝。因为我们秀珠师姐的才艺很好。早上八点以前，所有的菜都被送到了板桥园区，可以看到许多志工都已经各就各位，在挑菜洗菜了呢。一开始就是我们这一组的师姐呀，啊，那个两只手都受伤，没有办法进来，啊，所以我们那个组长啊，就叫我说你去做，啊，我就来做。啊，做到现在。你不爱做菜吗？对呀，啊，可是要配合啊，不然我们这一组都说没有人有时间呐，啊，我比较有时间。只是一句比较有时间，秀珠师姐就愿意来到油腻又热气冲天的厨房来做事，而且一做就是好几年。这么热心也是因为做得开心啊。他很热情啊，像他自己在家里面也会研发一些菜色啊，煮法。那他弄煮好了，他还会请我品尝看这个口味怎么样。这个很乖啊，他都是他带我去买菜，他是我这一家的搭档。如果没有他，我真的没有办法出来买。哎，我自己不会骑车啊。其实秀珠师姐已经来上过我们节目不止一次了啦。虽然她总是谦虚的说对做菜没兴趣、没天分，但是看她的酷塞就知道精熬啦。而且就连一个看似家常的炒豆干也是非常有特色哦。豆干香，啊，这个甜，啊，这个脆，就是这样。啊，红的是配漂亮的。Q 弹的豆干和杏鲍菇真的是香气逼人，太刷脆了，吃得出来秀珠师姐的爱心和欢喜哦。接着下来，秀珠师姐还要为我们带来简单易学又美味可口的菜色哦，赶紧来看看吧。就因为这样子配合之后，进入了香鸡领域八年。可是你本来就很会煮吃的，不是吗？是荤的呀。啊，荤的是基础，但是荤的把它转成素的。对，那其实。这个过程呢，只是有些地方改变一下，你等一下就来跟我们分享是怎么样去转，对不对？其实很多人都说我只是会煮荤的，我不会煮素的，啊，那就把你的经验来跟大家分享了哈。那么你今天要做的料理有什么？百叶糖醋。我跟你说，百叶糖醋几乎是很受欢迎的一道料理。糖醋鸡哈。不要讲别的，我们这一群年轻人就把它抢光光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，看一下这个百叶糖醋要准备什么样的材料跟调味料哦。百叶糖醋材料有百叶豆腐一块，罐头凤梨一碗，川耳适量，番茄一粒，青花笋一把。调味料有糖、番茄酱、黑醋、素蚝油、胡椒粉、昆布粉各适量。先切这个。好，认识百叶豆腐。
白叶豆腐哈，要买的话，其实也都要选一个比较那个好的店家啦，哈，因为他们在有很多的那个制作白叶豆腐的时候，其实有的来路不明的话，可能因为吃到很多添加料，白叶豆腐要先处理，是不是？对，先炸起来。哦，要先炸起来。嗯。它就要慢慢的炸，火要大一点吗？要大一点。好，好，我来帮你顾你的白叶豆腐，然后呢，你要还要切什么？切凤梨。呵呵呵，来，其实白叶豆腐啊，热量高一点。是啊。工厂在做啊，有很多就是会加那个在做的时候的油。就加的很多，少吃一点，但是少吃了，不要常常，不要常常吃。嘿呀，可是它真的很香，非常的受欢迎啊。就是这个是好像破鱼，这个是番茄，每年番茄都剥皮，爱烫过哈，皮要剥起。为什么？这样子比较好吃，比较那个口感比较好，对不对？你本来就很会做料理啊，条公你，你们常常办多少？你们以前是那是以前啦，以前是，所以我先生做做工程，嘿，他那是在家里吃，随便煮一煮。你说做工程的时候，有的时候是要请师傅吃饭吗？对呀，尾牙。哦，尾牙不是去外口吃，是在家，是你家己煮哦。所以那当阵你有去学吗？无，没有。听讲，你是有天分，是不是？没有啦。这个哎，其实我相信做料理是要有天分。嗯，啊，这个是哈，坏青蛙。这坏青蛙是一要拿起一朵一朵啊，烫开水，嘿，烫过泡冷水。那要前面的花，它比那个绿花椰菜还要绿呢。对呀。为什么？好美哦。绿花椰菜这个是变种的吧？这个后来新培养的。它那个口感还不错，我们这个你看哦，白叶豆腐炸完都蓬起来，跟它乒乓球。对呀，它要炸到透吗？炸到黑的瓦靠焦黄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已经可以了吗？这样子要捞起来了吗？对，好，这样子。哦，青花笋，我们现在看一下师姐这个怎么处理。你的青花笋要剥起来是？对呀，就是这样子啊。好，这样剥一朵一朵。好，这样子放进去，哦，好漂亮哦。它现在捧起来，但是两边都消。一下的，一个消去。一旦的都消去了。现在这样满意哈？哦，我在家里不太可能吃白叶。不是，我会吃。我们小孩子都爱吃，你知道那个小孩子多爱吃，年轻人是哦，爱得要命，有白叶豆腐他们就可以吃得很开心。嗯，好，现在我才要关火，那要不要换一个锅哈？好，白叶豆腐你看马上就消起了，对呀，对不对？而且白叶豆腐实在好吃，没有关系。哎，不要吃太多就好，但是呢，吃一吃，不要常常吃就好了。但是吃一吃那个起毛起娃好嘞，这个就放下去炒。好，加一点点油，放番茄哈，然后白叶豆腐真的随便炸一炸都好吃。因为。它在制作的时候也有放油，所以它炸起来会很 Q。嗯，它放的人少吃一点，像我们不怕就不要看。这个放进去哈。好。哦，好好吃哦。哎，你就很会做荤的料理，但是素的料理是参加慈济才学吗？对。参加香鸡哦。小火小火就放什么？这个下去炒。好，那个木耳。那你是为什么会参加香鸡煮？是因为你会煮啊，所以人家不会放过你啊，是不是？是不是这样？大概是这样子啊，我也不知道，他们叫我做我就做。所以一头栽下来就八年了。
那个时候啊，因为两个组长嘞，两个组长嘞，对不对？哎，因为那个时候你因为饭斗啊什么学的都是荤食嘛，那你要参加那个慈济做香积志工，那碰到做素食的时候，你有什么困难吗？一边看一边学啦，困难当然是有啊。是，比如说你的困难应该是很多做荤食习惯的妈妈，他们是不知道怎么煮素的。那对呀，那差不多是什么样的困难？就是因为有些东西是好像没有用肉，他不会做，对吗？是，哎，这个，那你就可以用什么代替？像比如说，今天这道料理，你就用百叶代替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对呀。其实有的时候食材，来用这个好了，用食材哈，只要稍微变化就好了。这个一定要加醋，糖跟醋。我就跟你讲，等一下就要被抢光了。这个是酱油，蚝油，因为我们没有放那个盐。啊，用酱油膏来代替。对，好啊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，昆布粉。昆布不是胡椒粉。胡椒。哎呀，你好可爱哟。这个是昆布粉。好。所以说，有的时候真的要建议大家吃素食的一开始，不要让人家吃到太清淡的，因为。人家会说：“哈哈，你假素食拢无味，无口无味，无口无味。”可是，所以我做，我若煮素食，人家拢最爱煮，很多爱吃，对不？好，那但是你若假素食假固，你自然而然就会吃清淡的。所以刚开始不用太这个在意，太执着说一定要给人家吃得很清淡，主要是吸引他们说啊，原来吃素也是这么的有味道哈。对呀，香荤的。有味道哦，对，这一点。啊，你刚刚请人家叫人家吃素，你吃太淡了，人家说没有味道。有，我们真的也有碰到过，说原来你们吃素这么难吃，他不要吃。对呀。好，这个时候你要就要把它放进来了。放进去了。这个因为它有穿烫过，所以应该就很快。翻炒一下就好了，对呀、啊，对，这道料理就好了，对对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意思就是说，这道料理我已经可以吃一口了。好啊。好。这样子的。OK， 好。我刚刚吃的是直接炸过的百叶，现在我要吃它已经有糖醋的。你知道，只要有凤梨哈，只要是有凤梨的，我都爱得要命，超爱吃凤梨的，不管是吃凤梨好啊。真的吗？尤其是爱吃罐头凤梨，新鲜的还不一定那么爱吃。哎，我发觉那个香，那个醋的味道是非常重要的，对不对？对对。那个糖醋一定要放那个黑醋。哦，好好吃哦，酸酸甜甜的，然后我跟你保证，绝对很吸引人。绝对很香，但愿如此的，一定很棒。啊，你接下来还要做什么？彩椒百叶。哎呦，今天是我们的百叶主角哦。对对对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的彩椒百叶要准备什么样的材料跟调味料？一起来看一下喽。彩椒百叶材料有：三色彩椒各四分之一颗，香菇十朵，百叶豆腐一块，姜少许。腰果少许，调味料有盐、昆布粉、黑胡椒粒、太白粉各适量。好，我们又来了百叶女主角，这一下子百叶要烫还是要炸？都不用。OK， 只是第三天要烫。哦，好吧，那你就。可是我没有切。你没有切哦，那我们来切一下。好，那我来帮你开个火，好不好？好，等一下要烫一下。这个红绿黄椒是一定要有，这个是才会漂亮。这个是主角，它是主角，主角不是百叶小姐吗？对了啊，可是
要这个才漂亮啊。对嘛，说的也是，它还是要有搭配，不然你光白叶有多好看，白白啊那一种。对呀、啊。哦，所以要有配颜色。哎，其实你在相机8年的时间，你也碰到了很多不同的活动哎。你们通常的活动都是配合营队啊，或什么？配阿关师姐营队。营队的活动比较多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。这个要烫。好，给它烫一下，然后这姜，姜切片，切片有切片有，哦，切这么薄的薄片，对，好，这个待会我们就要来找，这个白叶要切啊，好，我们来看白叶，你这下要切什么样子？刚刚是切这样斜斜的，一口一口，现在哦，薄片哦，对。因为那个彩椒是薄的哦，还要有整体美配合的来切。你们那个除了营队活动，我听说你们做香机还有的时候要去做关怀，反而让你很感动，对不对？对。你们是去做什么关怀，让你真的永生难忘，对不对？帮他陪他聊天。那不要煮吃的给他们吃吗？不用，就是去问他好。你们在做香鸡的那个过程，除了支援营队之外，然后也有去外面做对外的关怀嘛，对不对？哦，我就有听说你们去配合一个就是消防队员他们的家庭，然后做关怀，那是怎么回事？那个消防队员好像因公殉职，是不是？应该是吧。嘿，然后你们不是有要去帮他们做那个什么7七49天的素食料理吗？有啊。为什么？因为要叫他们吃素啊，对王子好啊。好，然后就是把那个香菇给它爆香、这样爆香，香菇爆香。还有那个腰果也是要切吗？腰果要这样打，这样子脆就好。啊，这样子。腰果要放在上面。哦，好，你待会再来示范一下。腰果是腰果炸过了，对不对？对，那也是炸过的。好，整颗也可以啦。整颗不好看。对呀、啊，吃起来不方便。对呀、啊，好，所以这一次的那个百叶豆腐，我们就是只要那个炒过就好了。哦，好，那个火再小一点。好。啊，这一道料理就算比较简单，但是我必须要给你一点水，对不对？对，要水。好，这个要放一点吗？好 ，OK。哦，太大了，开一下。这水够了哈，再一点也好，再一点。等一下我要勾芡，再多一点，再多一点。哦，它会有一点汤汁的。对，好，而且勾芡，这个时候你放调味料才会盐。这个时候就会比较有味道了。这个是昆布粉。这个是等一下好的时候再下去炒一下。黑胡椒粒吗？这个等一下就勾芡。我们来勾芡。放在这个比较大。好，不需要太多一点点就好了，对不对？这就是我们，这其实也是传统妈妈料理的味道。对，这是家常菜。家常菜其实我们就是做素的啊，就是要尽量，除非有特别的活动或家里面有特别的聚餐，我们尽量也是用家常菜，简单好做，然后又好吃，这样家里面的人才会受欢迎嘛，哈。这个是佛家粉团。最后才要加上这个，啊，要起锅的时候才加上去。对，那就好。啊，这个跟刚刚的风味完全不一样了。
好，来那个。像这个腰果，我们必须要切一下吗？就是这样子。好，我刚才是用那个。用压的。对，压的。哦，用压的就好。好不哦，我刚才想说这怎么切？哎，你不示范一下，我还真不晓得怎么处理呢。所以我们先不用盛盘，没关系，我们不用撒腰果。那个什么，还要放什么？水，一个干净的水来。干净的水，好哩。这个来，好哩，来搅搅嘞。好。现在呢，你在盛盘之前呢，我先盛一盘在我的盘子里。好，因为就是不同的风味，刚刚是炸的百叶，现在我们是炒的百叶。好，这感觉上就比较好了。我加掺伤侪盐啦，因为即卖人无爱食咸。不爱，因为吃原味它才会好吃。就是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在吃的时候啊，再给它加上一点点的那个腰果碎在上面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这个呢，我先来吃好吗？好，我先来吃这样子。还有。够咸吗？够，而且滑滑嫩嫩的。对呀、啊，炒起来很好吃啊。对呀、啊，真的炒起来很好吃。所以哦，你现在还有继续要帮你们家那个老公的这些腮胡板都做吃尾牙吗？不用吧？不用了，现在不用了。不用，没关系，下次他们又要请你去帮他们煮的话，你就。都做这么好吃的素食，他们一定爱得不得了。好，对不对？好，感恩。我接下来是煮这素食给他们吃。对嘛，因为那个妈妈煮的真好吃。感恩师姐，感恩你。百叶糖醋做法是：百叶豆腐切块过油备用，罐头凤梨切丁，番茄穿烫去皮切丁，青花笋切小朵穿烫备用。起油锅加入番茄丁炒香，再依序加入百叶豆腐、川耳、番茄酱、糖、黑醋、素蚝油、胡椒粉、昆布粉、凤梨，拌炒均匀，最后加入烫好的青花笋，稍微拌炒一下就可以了。彩椒百叶做法是：三色彩椒切片穿烫备用，姜、百叶豆腐切片备用，腰果压成碎粒备用。起油锅，姜片、香菇爆香，再加入百叶豆腐、适量的水、盐、昆布粉、三色彩椒、黑胡椒粒，拌炒入味之后，再以太白粉水勾芡，盛盘之后撒上碎腰果就可以了。